记录北京本地全职妈妈一天的流水账。家人们早上好呀！这两天北京大风刮的呀，阳光明媚的，这早上就已经特晒了。我给糖糖戴了那顶帽子遮阳，一会儿我再给拎回来。他早上张罗的说背着他这个进候鸟蹲的包，还问我老师让背吗？我说让。结果半路上发现这包里还有好多玩具，临校门口非得掏给我。我说你就背进去吧。不行，老师不让带玩具进幼儿园，死活全掏给我了。我也没个兜，就捧着这一路回来了。进家门我就看见餐桌上那外卖袋子了。我老公说你去送孩子吧，我来准备早饭。这就是他准备的早饭。昨晚视频里说家人们都夸他，然后那家人今天回复我了，这不仅仅是夸他，这还有点 PUA 他。最逗的一条就是家人说以后要夸的他，就说他关的灯都是最黑的灯，越夸越有干劲儿，还说这男人的心理就是儿童心理学。真的家人们，看你们的评论太长知识了。我来吃早饭了，看我老公多辛苦，把这外卖都亲自摆在餐桌上了。不过说真心话，这早饭订到我心坎里了，给我订了大煎饼，还有一碗豆腐脑。这煎饼我俩一人一半，要不这一个真吃不了。吃完饭坐这儿歇一会儿，把这杯咖啡踏实喝了，再把视频发了。然后我剪视频的这会儿才发现，糖爸一直在我后面看见我们家新的小可爱呢。然后他就着急出门了，他今儿不是直接去公司，所以不能把我送到我妈家。我在出门之前就把各屋简单收拾了一下，然后收拾到糖糖这写字桌的时候，血压一下蹭家伙到脑袋顶了。家人们看看，左边2溜是我之前在糖糖做的，右边2溜是昨天晚上他爸给他做的。咱就看这数字左右两边能是同一个孩子写的吗？尤其是这个8，要不说糖糖喜欢他爸陪着他学习呢，这糊弄我呢。这糖爸还老说我一学习就跟糖糖态度不好。行，我今儿不跟孩子态度不好，咱今儿晚上我跟你态度不好，看他今儿晚上下班回来我怎么收拾他的。就是我觉得这样做非常不对，就是第一不负责任，第二也没给孩子起到好的带头作用啊。行了，不说他了，我已经打上车了，明儿我妈他们就出发了，我今儿得必须过去一趟啊。然后下了车我就碰见我妈了。哎，我的妈耶！我的妈耶！哎，没看见你，我叫3声，这个车3声我都说少了，我叫了我妈得有5声才听见。进家门了，看见我爸脱鞋了，我爸也不在家，我妈说我爸加油去了。然后我就看见这一摞汉床的东西了，这3个箱子也是，这大部分都是我妈和我爸的生活用品，他们还得带着床单被罩呢，还有厚衣服呢，那边天凉啊。还有就是我妈做的那些蜡呀灯呀，有好多要送朋友的。我切西瓜找了2把刀，都特别不好使。然后等我爸回来了，我说咱家水果刀太难用了，我爸就问我用了哪个刀，我就形容了一下是哪把刀。我爸说那我切西瓜也不用这俩呀。我老说给我爸换一套刀具，就是人家那种成套特漂亮的那种，我爸就不要。我们家现在那菜刀比我岁数都大，就这一个小西瓜，我自己拿勺把就能吃掉半个。结果这一勺下去，这西瓜太难吃了，放时间长了它已经楼了，就是那个瓤咬嘴里跟棉花似的。然后坐这儿我跟我妈聊天，我妈也看我视频了，说你今天视频是不是又胡说八道了？我说我也发现了，但估计不是因为胡说八道，是因为那只小可爱。差不多11点多，我爸又进厨房了，我以为老人家做饭来了，结果是给我切另外一种瓜。然后也特逗，我爸说中午饭简单也不用管，吃包子，还问我你们家包子都吃完了吗？我说吃完了吃完了。我说咱家的是还有吗？我爸说没事，就桌子上这点了。最末了，刚才那一屉6个包子，我们3口人也没吃了，好像还剩了俩，就是实在是不想吃了。最近这个包子呀，就相当于正月的饺子，半年都不想吃。今天中午饭吃的太早了，吃完了才12点18，又聊了会儿天。我说我不跟您俩待着了，您俩也歇着吧，我回去了。我说但是在回去之前，我帮你们运点东西吧，要不刚才那一床的东西你们得运5趟。看我仨在电梯里一人抱一箱子，太逗了。等到地库了，我妈发现，哎呀，我忘换拖鞋了，这一会儿回去还得刷鞋底儿，就别让我爸再上来了。我跟我妈又运了2趟，咱就看看这点东西有多沉啊！看看这边车轱辘和车的距离，再看看前车的，就是前面已经翘起来了，就是肉眼可见的翘起来了。车上搭的那块布是车里的布，湿了，我爸从这儿晾着呢。正往回走，靠到电梯这儿有点喘。我爸说你这不行啊，你跟人冬天他妈比一比。我说能跟那比吗？那个运动员。我又吃了块瓜就穿鞋走了，还把冰箱里的水果都带走了。致电啊，缺什么就致电啊，明儿慢点拆啊。出发了告诉我，到也告诉我事儿啊。拜拜。好，拜拜。我回家了先，我感觉今天就已经很热了。我爸跟我说明天北京36度，但我还跟我姐约了去华西。进家门了，差5分钟2点，这个时间刚刚好，够我再转一缸衣服的。我们去端午民宿的衣服，这是倒数第2缸，还有1缸没洗呢。等都洗完了，大概应该是星期5，因为我明儿不在家呀。我可以明天晚上洗，然后星期5的时候就都干了。干了之后我就又要收拾行李了。这是昨天晚上的突发情况，糖豆他妈给我来信息，去济南嘛。我秒回了一个字儿去，又回了一句你去哪儿我都跟着。然后他给我回了一句行，周6出发。我瞬间汗毛都立起来了，赶紧给他打回去一电话，我说什么情况呀？说走就走的旅行吗？他就跟我说了一下他这边的情况，就是豆姐要大班毕业了，肯定不能耽误孩子毕业典礼这些的呀，所以旅行就得往前挪。然后又想到这还没放暑假呢，中高考也没结束呢，正好趁着人少的时候出去玩一趟。我说你分析的真好，可以，济南这地儿也不远。我说你是想去欧乐堡吗？他跟我说不去，咱俩带俩孩子去那地儿，咱俩肯定累，而且去欧乐堡3天2晚就都交代在那里了。咱俩这次主要就是休闲，带
带俩孩子在济南逛吃逛吃。我说 OK 没问题，你怎么计划我怎么跟着，你什么都不用跟我说，你就告诉我周六几点哪个火车站就行。家人们，我太开心了，我又可以无脑跟着旅游了。所以现在糖豆他妈派给我一个任务，就是在今天的视频里面问一下我的家人们，济南都有什么好吃的。我终于把这小孩弄进商场了，我说陪妈买双拖鞋去，外面热死我了，给我弄一大红脸。结果就是拖鞋没买成，我看上一个半袖，就最后那白色的，我买了个亲子款，给我自己买的 L 号的，给糖糖买的 XS 号的。这会儿他都已经下课，我俩出商场准备奔家走了。今天上课的人很多，我实在没法录像，那码都是移动的，我根本没法打。我没吃饭呀，到了家给糖糖洗水果，看见冰箱里昨天我妈给我打包回来的饭了，但我昨儿不吃方便面了吗？这个我就没动，正好我把它炒在一起，就成炒饭了，又搁了2勺老干妈，就变成了老干妈炒饭，闻着味道可香了。糖糖是在幼儿园吃过晚饭了呀，给他洗点水果，还给他热了个蛋挞，让他边看电视边吃，我也踏实的吃了晚饭，也能看个剧。这个炒饭呀，我还是失败了，齁咸齁咸的。行了，家人们，咱就到这儿了，我吃饭了，咱明天见。